这样的冰面千万不能走啊！你们猜一下为什么？你看这个底下，虽然说它还有点厚度，但是底下已经形成了一条地下河，上面所有的融化的这些雪水全部都在哗啦啦往下走。经过时间的洗礼，很有可能这个很厚的冰川就在瞬间，就那么一点点重量的时候，它就会垮了。你看到的这里的是勒多曼因冰川，但是很可悲的是，原先这个冰川的这个长度是延绵到那个湖那个位置的。你看近几年的话，已经全部融化成这个样子了。